我看很多人啊给我的反馈当中说呢，说八哥你提倡的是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对吧？就是与其告诉我们什么样的车好，不如告诉我们如何去选择一款适合自己的车。所以你经常跟我们说，就是你在买一款车之前呢，不要光是看那些所谓的一些广告啊、厂家那些宣传卖点，而要自己呢亲自去 4S 店去试出一款适合自己的车，对吧？没错。但是这里呢，我想给你们做一个补充，就是在很多情况之下呢，就算你去试车，你也应该特别留意一些细节，因为如果你忽略了这些细节，其实你还是有可能说会上当。所以这期节目呢，我就给大家总结出了，就是说，在这个试车的过程当中，或者也包括你长期使用当中可能会遇到的一些就是骗局，或者不说骗局吧，也许就是说一些可能被你所这个忽略、被迷惑的这么一些点，咱们逐一介绍啊。第一个点就是叫做后排座椅骗空间，这一点呢，在之前的很多节目当中呢，跟大家去反复提及过。主要的一点呢，就是说有些车呢，可能它的这个后排座椅啊会很短，就是你比如说它后排坐垫，它既可以支撑到我这儿，也可以支撑到我这儿，对吧？相比之下，肯定后排座椅长一些的话，你长途乘坐呢，对于你腿部、膝部的这种支撑呢会更好，也就更加的舒适。所以说，不要一个车你来了之后，你一看说，哎。这后排空间看着这个距离挺长的呀，离前座其实不是，你一定要亲自来坐一下，才能够体会到说到底这个空间是大是小。除了这个坐垫长度可以骗空间，还有什么可以骗空间呢？就是这个靠背的角度。有一些车啊，它把这个后排座椅的角度给你做的特别的陡，因为你想，如果说它后排座椅靠背角度陡的话，相对来说它就可以把这个坐垫往后去坐，也就是意味着所谓的腿部空间会大一些。但是你在实际乘坐当中呢，你的后排、你的这个后背呢，就必须得特别的立、特别的耸，所以这样长时间乘坐呢，也是特别难受的。所以说呢，什么样的座椅舒适呢？就是后排座椅的这个坐垫本身比较长，并且高低和角度合理，外加就是这个靠背角度相对如果能够躺一些、仰一些的话，你会坐着更加舒适。当然还有一些细节啊，你比如说就是这个坐垫到地台的这个高度，太高太低都不好。你比如之前呢，像这个咱们测试途观，它又太高了，你这个如果腿稍微短一点就会悬空。也有一些车型，你比如像这个哈弗 H9啊，它就是我觉得有点低，所以说呢，时间长的话，你会觉得腿是翘着的，也不太舒服。包括比如说坐垫材质等等，这些都是需要去注意的。这一切的一切都会影响你的这个乘坐舒适性。再有就是特别需要强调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你在这个试空间的时候，一定要采用就是同样的一套标准。怎么叫同样标准啊？就是有些人可能是看见展车了，去 4S 店或者车展上一下一坐，哎，这个挺好的呀，这个前排空间，这个一拳两指，头部空间多少多少多少，还行，怎么着的？这么说吧，不是不能够用几拳几指去量，但是你在量的过程当中，一定要保证每一款车的标准都一致。所以说，首先一点，你在试后排之前，你要怎么做呢？你要先坐在驾驶座上面。先去调整到你的这个正常坐姿，因为你对任何车你的这种坐姿肯定都是相同的习惯。比如有些人你就喜欢离前面近，有些人就喜欢离前面远，对吧？这一点无所谓。你比如像有很多人说了，总是抱怨说啊，说这个八哥你那个坐姿喜欢特别靠后、特别仰，跟开跑似的，开什么车都那么开。这样的话呢，我觉得你凭这个空间不客观，对吧？因为我们不是像你那么做，我们身高体重不一样，无所谓。为什么呢？我这款车我这么做，下一款车我还是那么做，开跑车我这么做，开越野车我也是这么做。所以说我所有车的这个后排座椅的这个实际空间，都是以我自己前座驾驶座上的标准去定义的，这个就没有问题。所以说你在试完了前排调整正常坐姿之后，下一步你试空间坐哪儿，千万不要坐在我现在坐的这个位置啊，因为这前面是副驾座椅，你不知道副驾离前面到底有多远，所以说一定坐在驾驶座的后面。然后再去量，这样所有的车都是相同的标准了。就是根据你自己的这个身高体重、自己的驾驶坐姿、自己的驾驶习惯去量，这样的话量出来也可以用几拳几指的这种标准，没有问题。这样的话量出来的这个标准才是真正对于每款车来说都是公平的。不要像有些人似的啊！有一次我一哥们就跟我说，哎，我试那什么什么车，那个后排空间太大了，太好了。我说不是，那个后排空间不大呀。他说我今天去坐了，你看前面特别空，这是为什么？就是因为当时他在试的时候没坐前排驾驶座，而且前排驾驶座可能已经被调整到了一个很靠前的位置上，就给了他一个后排空间很大的一个骗局，所以这点是应该注意的。
舒适性方面啊，说完了第一点，就是这个后排座椅偏空间。咱们再说第二点，叫什么呢？叫减速带偏舒适。就是中国的这个路况啊，跟可能很多其他国家不一样，就唯独减速带特别多。所以呢，很多厂家呢都是说会根据减速带这么一种地形，去单独给这个一辆车底盘呢做一个这种就是调教匹配，这样它呢就特别适合呢走中国的这种减速带的路况。但事实上你要知道，就是一辆车的话，你在使用过程当中，你遇到的这种障碍颠簸不仅仅是减速带一种情况。所以说，如果你要是说在试车的时候有条件的话，我建议你去多试一些就是不平整的道路，因为特别是对于一些什么呢，就是越野车，因为越野车有些时候啊，它设计的呢就是说要考虑悬挂这种很长的行程，要耐很大的冲击，所以可能往往它对于小的减速带的这种处理也许不是特别的好，但是相反的，它可能对于一些比如大的落差、起伏、台阶这些地方，它可能反而更得心应手一点。你比如说之前咱们给大家测试这个30的帕杰罗劲畅，它就是小震动不怎么舒适，但是大震动反而让我眼前一亮。说完了这个舒适性方面啊，咱们现在再说这个驾驶和性能方面。你比如说有一点叫做这个踏板行程偏响应，这是什么意思呢？就像咱们之前给大家测评过这个福特马桑的时候，我就跟大家提及到，它的这个油门和刹车行程啊，几乎只有说前1/3左右是有用的，后边2/3完全没用。什么意思啊？你比如说油门，就是我踩前1/3刚轻踩的时候，哗一下车就加速起来了，感觉特别的轻快。但是你再深踩却发现，后边然后就没有然后了，就这样。刹车也是，刚刚轻踩的时候感觉刹车力特别强，头歘一下扎下去了，但是也再往后面踩，特别是说当你就是进行一些比较急的刹车的时候，你会发现后边反而力不从心。这个情况除了这个就是 Mustang 以外呢，在这个本田的这个新飞度上面，它这个刹车也有这个问题，就是前段特别犀利，后段显然呢就很弱了。所以说，就是你在试车的时候，一定要是说就是深踩油门、深踩刹车，当然一定安全第一啊。道路条件允许的情况之下，你去试一下，你看看它是不是说只有前段有效，真正到了后段它反而就不行了。所以说这点也是，因为像很多人他在试，咱们就接着说这 Mustang 这个车，很多人试这个车的过程当中呢，他都跟我说，觉得这个车这个反应特别的快，特别的灵敏，感觉这车特别有劲儿。我说你再深踩一踩试试，哎，反而没劲儿了，就是这个道理。第4点叫做这个转速表偏换挡速度，这里点名点谁？宝马和其他的一些厂家都存在这个问题。就是说，好多人在这个试车的过程当中呢，特别是有些人比较喜欢激烈驾驶，用这个变速箱手动模式，说，哎，这个车变速箱降档实在是太快了。你看我这个只要啪一扣拨片，马上转速，呼一下就上去，打到那个目标点。我说你仔细听那个发动机声音，并且你仔细感受一下那个推背，你看看它到底是不是真的有那么快呢？然后有些人很细心，他试完之后发现，哦，不是。这意味着什么呢？就是它的这个转速表的表现其实是假的，它比真正发动机的这个转速要快半拍。就是说，在你这个比如说特别是手动模式扣动拨片完了之后，它不是说真的马上就完成了换挡，而只是这个转速表扬上去，给了你一种完成换挡的假象。所以这点也是不要被这个表面现象所迷惑，一定要去就是说自己去细腻的感受它的这种动力和这种发动机的声音。关于变速箱啊，我再多说一点啊，就是这个呢，不算是说厂家在这个就是造车的时候呢，它的一种就是相当于说一种故意的诱导行为，但是这是当代的所有自动变速箱都有的一个装置，叫做学习模式。就是它能够根据你这个驾驶者你的这种驾驶习惯呢，去调整说这个变速箱的这种响应。比如说呢，有些人他可能开车比较舒缓，他变速箱的表现呢可能就比较的平稳；有些人可能呢驾驶比较激进，他变速箱响应也特别的灵敏，就特别的快。这点啊，在之前测试这个马自达6阿特兹的时候，我就跟大家提及过，就是说你在试车的时候，你最好呢就是说好好的根据模拟一下自己日后的驾驶习惯，去多开一段距离，多开一段里程，就是消除上一位驾驶者的他的这种就是对于变速箱学习模式的这种干扰。你比如说像一个车如果上来可能我踩第一脚，比如我地板油下去，对吧，这样推背，
可能说你觉得它这个变速箱响应这个降档执行的非常非常慢，但可能说你再踩10脚之后，你会发现，哎，怎么这变速箱跟之前性格完全不一样了呢？就是它学习成了你的这种相当于说驾驶习惯，所以就是不要说1脚2脚就去定义说变速箱和发动机这种响应到底快不快，多试一段时间，试的距离尽量长一些，可能会给你完全不一样的这种反馈。第5点是什么呢？叫行车电脑骗油耗。就是我之前啊，在这个就是说测试过程当中呢，经常都会遇到这一点，就是我发现我真正实测出来，拿这个油枪2次跳枪测试出来，根据里程计算的这个油耗值，跟行车电脑我清零之后重新计算显示的这一次的这个平均油耗是有很大的出入的，而且大的差距甚至能高到15%到20%。所以就是说，这点不仅仅是提醒大家，你在试车的时候，你看这个说这个行车电脑显示油耗，再有一点就是说，你在这个就是说长期的使用当中，你去看你这个车到底省不省油，也是最好拿油枪去测试，因为加油站的油枪相对来说是更准确一点的。比如说跟大家举2个数据啊，就说我自己家的2台车，一台丰田，一台奥迪。丰田的这个行车电脑呢，就是行车电脑显示值比你真实油耗要高10%。就比如说当前油耗是12升百公里，它显示13.2升。另一台奥迪，它的这个行车电脑显示油耗就比真实你的油耗要低10%。比如说我这个现在实际油耗是百公里10升，它显示9升。你看，同样的2个品牌的车，里外里这就差出了20%去，对不对？更不要提我的那个奥德赛了。奥德赛是干嘛？直接是说行车电脑偏高15%，这一下你想就又差出多少去了？相对来说啊，就是不代表所有的车型，但是我测试过的这些车里边，日系的几大厂家，他们的这个行车电脑标的油耗普遍比真实值要高。也就是说，如果你这个车的话，比如显示油耗多少，比如10升，那可能真实油耗呢就比这个要低一些。德系厂家普遍啊，不代表所有，就是你的这个显示的油耗往往都比这个就是真实值要低一些。所以就是可能说同样的这么2款车，也许它油耗一样，但是你如果看行车电脑，你就觉得这个德系比日系省油，其实并不是如此。当然德系里有一个反例啊，就是之前我测试那个大众0度的时候，它的这个油耗值显示是非常非常准确的。然后一些美国品牌的车啊，不是美系，是美国品牌的一些车，它会出现什么情况呢？就是忽高忽低，一会儿正偏差15%，一会儿可能负偏差15%，就是根据单次这种测试。所以这点也是提醒大家，就是想知道它油耗到底是高是低，一定要亲自去实测。另外呢，就是关于说这个4S 店它的这个试驾车，它的这个行车电脑显示油耗啊。如果不是说它的这个就是说销售他很有心的，比如说每次去清零，故意做出一些低的一些油耗，比如说去给你这种假象的话，往往它会比真实的这个油耗要高的。为什么呢？因为你想，一个试驾车它往往走的路程都是这种就是短途行驶，在这种 4S 店周边，对吧？这种情况之下，它需要频繁的启动，频繁的热车，所以说油耗往往会高一些。所以就是关于说这一点，也是提醒大家，还是要以自己真实这个测试值为准。这一集啊，跟大家说到了就是5个非常细节的点啊，这5个点呢，却是我发现就身边很多人都会经常遇到的一些误区，所以呢，我也欢迎大家就是说借此啊，你们也给我们去提一些你们会遇到的一些就是相当于这种无论是骗术啊，或者说是一些可能被蒙蔽的真相，也欢迎大家呢把这些呢拍成视频发到我们的这个38号车评中心的这个互动邮箱当中去，你们的这些好的这些观点，我们一定会采纳并且告诉大家的。时间长的话，你会觉得腿是翘着的，也不太舒服。包括比如说坐垫材质，等等，这些都是需要去注意的。这一切的一切都会影响你的这个乘坐舒适性。再有就是特别需要强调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你在这个试空间的时候，一定要采用就是同样的一套标准。怎么叫同样标准啊？就是有些人可能是看见展车了，去 4S 店或者车展上一下一坐。哎，这个挺好的啊！这个前排空间，这个1、2、2，头部空间多少，还行，怎么着的？
这么说吧，不是不能够用几全几指去量，但是你在量的过程当中，一定要保证每一款车的标准都一致。所以说，首先一点，你在试后排之前，你要怎么做呢？你要先坐在驾驶座上面。先去调整到你的这个正常坐姿，因为你对任何车你的这种坐姿肯定都是相同的习惯。比如有些人你就喜欢离前面近，有些人就喜欢离前面远，对吧？这一点无所谓。你比如像很多人说了，总是抱怨说啊，说这个八哥你那个坐姿喜欢特别靠后，特别仰，跟开跑似的，开什么车都那么开。这样的话呢，我觉得你凭这个空间不客观，对吧？因为我们不是像你那么做，我们身高体重不一样，无所谓。为什么？肯定后排座椅长一些的话，你长途乘坐呢，对于你腿部、膝部的这种支撑呢会更好，也就更加的舒适。所以说，不要一个车你来了之后，你一看说，哎，这后排空间看着这个距离挺长的呀，离前座。其实不是，你一定要亲自来坐一下，才能够体会到说到底这个空间是大是小。除了这个坐垫长度可以骗空间，还有什么可以骗空间呢？就是这个靠背的角度。有一些车啊，它把这个后排座椅的角度给你做的特别的陡，因为你想，如果说它后排座椅靠背角度陡的话，相对来说它就可以把这个坐垫往后去坐，也就是意味着所谓的腿部空间会大一些。但是你在实际乘坐当中呢，你的后排，你的这个后背呢，就必须得特别的立，特别的耸，所以这样长时间乘坐呢，也是特别难受的。所以说呢，什么样的座椅舒适呢？就是后排座椅的这个坐垫本身比较长，并且高低和角度合理，外加就是这个靠背角度相对如果能够躺一些、仰一些的话，你会坐着更加舒适。当然还有一些细节啊，你比如说就是这个坐垫到地台的这个高度，太高太低都不好。你比如之前呢，像这个咱们测试途观，它又太高了，你这个如果腿稍微短一点，就会悬空。也有一些车型，你比如像这个哈弗 H9啊，它就是我觉得有点低，所以说呢我看很多人啊给我的反馈当中说呢，说八哥你提倡的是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对吧？就是与其告诉我们什么样的车好，不如告诉我们如何去选择一款适合自己的车。所以你经常跟我们说，就是你在买一款车之前呢，不要光是看那些所谓那些广告啊、厂家那些宣传卖点，而要自己呢亲自去 4S 店去试出一款适合自己的车，对吧？没错。但是这里呢，我想给你们做一个补充，就是在很多情况之下呢，就算你去试车，你也应该特别留意一些细节，因为如果你忽略了这些细节，其实你还是有可能说会上当。所以这期节目呢，我就给大家总结出了，就是说，在这个试车的过程当中，或者也包括你长期使用当中可能会遇到的一些就是骗局，或者不说骗局吧，也许就是说一些可能被你所这个忽略、被迷惑的这么一些点，咱们逐一介绍啊。第一个点就是叫做后排座椅骗空间，这一点呢，在之前的很多节目当中呢，跟大家去反复提及过。主要的一点呢，就是说有些车呢，可能它的这个后排座椅啊会很短，就是你比如说它后排坐垫，它既可以支撑到我这儿，也可以支撑到我这儿，对吧？相比之下，可能我这款车我这么做，下一款车我还是那么做，开跑车我这么做，开越野车我也是这么做。所以说我所有车的这个后排座椅的这个实际空间，都是以我自己前座驾驶座上标准去定义的，这个就没有问题。所以说你在试完了前排调整正常坐姿之后，下一步你试空间坐哪儿，千万不要坐在我现在坐的这个位置啊，因为这前面副驾座椅，你不知道副驾离前面到底有多远，所以说一定坐在驾驶座的后面。然后再去量，这样所有的车都是相同的标准了。就是根据你自己的这个身高体重、自己的驾驶坐姿、自己的驾驶习惯去量，这样的话量出来也可以用几全几指的这种标准没有问题。这样的话量出来的这个标准才是真正对于每款车来说都是公平的。不要像有些人似的啊，有一次我一哥们就跟我说，哎，我试那什么什么车，那个后排空间太大了，太好了。我说不是，那个后排空间不大呀。他说我今天去坐了，你看前面特别空，这是为什么？就是因为当时他在试的时候没坐前排驾驶座，而且前排驾驶座可能已经被调整到了一个很靠前的位置上，就给了他一个后排空间很大的一个骗局。所以这点是应该注意的。舒适性方面啊，说完了第一点，就是这个后排座椅骗空间。咱们再说第二点，叫什么呢？叫减速带骗舒适。
就是中国的这个路况啊，跟可能很多其他国家不一样，就唯独减速带特别多。所以呢，很多厂家呢都是说会根据减速带这么一种地形去单独给这个一辆车底盘呢做一个这种就是调教匹配，让它呢就特别适合呢走中国的这种减速带的路况。但事实上你要知道，就是一辆车的话，你在使用过程当中，你遇到的这种障碍颠簸不仅仅是减速带一种情况。所以说，如果你要是说在试车的时候有条件的话，我建议你去多试一些就是不平整的道路，因为特别是对于一些什么呢，就是越野车，因为越野车有些时候啊，它设计的呢就是说要考虑悬挂这种很长的行程，要耐很大的冲击，所以可能往往它对于小的减速带的这种处理也许不是特别的好，但是相反的，它可能对于一些比如大的落差、起伏、台阶这些地方，它可能反而更得心应手一点。你比如说之前咱们给大家测试这个30的帕杰罗劲畅，它就是小震动不怎么出事，但是大震动反而让我眼前一亮。